我叫江真，30秒后，我们的人生将迎来巨变。你以为会是丧尸围城，或者末世暴雨，再或者病毒肆虐，外星人攻打地球？其实都不是。小心！这一撞不仅把我们撞进了医院，还把我们撞穿越了。夫人，您终于醒了，您落水昏迷整整2天了。这里是哪？夫人忘了，这是幽兰院啊，您住了6年的地方。自从大人娶了平妻盛婉仪进门，您就被挪到这儿来了。我穿越梗都多少年了，又是这么俗套的展开，这是给我干哪儿来了？不行，让我读取一下原身的记忆。这里是大夏朝，一个皇权至上、勋贵林立的架空王朝。6年前太子暴毙，皇后因丧子之痛疯癫，从此再不出宝月楼一步。自此，朝堂3族鼎立，暗流涌动，而我穿成了状元于昭的原配正妻，一个杀猪匠的女儿。7年前嫁入于家，洗衣浆补供丈夫读书科举，难产3天生下儿子。没想到丈夫高中状元后，嫌我出身低微，另娶了侯门嫡女盛婉仪做平妻。夫人落水这2天，大人一次都没来看过。盛婉仪甚至连碗茶汤都没送过来，只有奴婢一个人守着您，连小少爷都没来问候一声。我是怎么落的水？按照漫剧里狗血的剧情，我要么是被情敌盛婉仪推下水，要么是被渣男老公于昭推下水的。各位观众老爷，买定离手了，来猜猜原身的落水原因吧。夫人，您忘了，景绪少爷6岁生辰那天，被正式记在了盛婉仪名下，认了盛婉仪做母亲，认中远侯做外祖父。夫人，您就是那天受了刺激，魂不守舍，才失足落水的。好吧，看来没人能猜对，这些就是原身小心翼翼保存的渣男老公的家书。好好好，就用这些家书来祭奠原身那错付的7年时光吧。夫人，这些是大人写给您的信，您怎么烧了？留着做什么？取暖都嫌烟大。幸而在大夏朝，女子能不能主动休夫？休夫？夫人，大夏律明文规定，只有夫家可以休妻，女子无故不得提出和离，休夫更是闻所未闻，除非有御赐的圣旨。原身7年付出，被狗男人弃如婢女，就连亲生儿子也认贼作母，请大家为我50，聆听我的复仇计划吧。姜氏，你竟连晨昏定省都敢怠慢，就因为旭格儿认了婉仪为母，你便心生怨怼。老太太息怒，如今掌家的可是侯门嫡女，儿媳若抢先伺候，传出去，岂不叫人误会侯门嫡女不孝敬长辈？你什么出身，竟敢跟侯门嫡女相提并论？老太太慎言，我可是余家3媒6聘娶进门的原配正妻，余家书香门第，还要体面。我要出府一趟，就不叨扰了。别再问我想去哪儿了，我说我想去网吧，你们能带我去吗？这什么破时代啊！我想去数一数啊！是他，裴野，大胆，竟敢直呼世子爷名讳！贞姐，贞姐。说说，你穿越来时是什么情形？我被车撞飞后以为要死了，结果醒来发现穿越了。丫鬟说原身落水昏迷了2个时辰。我原身也落水过，你说会不会我们都被撞来这里了？也就是说，苏二狗他们几个有可能也穿来了，对吗，珍姐？可能性极高，你用你世子爷的人脉查一下，京城最近都有哪些人落水了？明白。就是把京城翻个底朝天，我也会把他们都找出来。珍姐，我刚刚就想问了，你的声音好像和现代时不太一样了。因为原身的年龄比我大了7岁，很不巧来了古代，我还是比你大，你还是得叫我姐。遵命，珍姐。珍姐，我查到了，苏太傅府的嫡长孙前2天也落了水，10有8九就是苏二狗。原身记忆里，太傅长孙是京城4大才子之首，他大概率会被叫去今天下午兰亭阁的文人雅集，我们去碰碰运气。珍姐，走起。于大人，见过于大人。凉薄寡恩的伪君子，竟也能被这般追捧，
甄姐，那就是你的负心汉夫君，那我必须好好教育教育他。原来是于大人，最近家里总催我成婚，听说于大人娶了个好夫人呢。是啊，于夫人出身侯门盛世，贤良淑德。出身侯门，于大人的原配夫人不是姓姜吗？传言于大人高中状元后，不顾糟糠之妻，立即迎娶了侯府嫡女做平妻。没来，改天再找。不急，总有机会。裴世子，你就别凑热闹了，还是赌场比较适合你。这诗于平淡中见真意，意境高远，妙在不着痕迹呀。小爷，我什么时候说过这诗是我写的？不会看看落款吗？卷望居士是何人啊？时机到了，他自然会露面。甄姐，我这是帮你打开知名度呢。江姐姐，我来看你，你的身体好些了吗？怎么，看到我生龙活虎的，你很失望？瞧你这话说的，你落水的那几天，我正忙于府里内务，抽不出空来看望你。况且徐哥还得我照顾呢。不错，作为平妻，你很会为正妻分担内务吗？真合格。姐姐，你身体不好，不如我为你多分担些杂物。听说你有间笔墨铺子，虽然开在黄金地段，但一直亏损，不如交由我来打理。笔墨铺乃是我娘家为我置办的唯一嫁妆，不可能给你。你中远侯府什么铺子没有，还这么贪心想要我的铺子？姐姐，我若真贪心，就会将你送回家，而不是让你继续留在余家。有趣，休不休妻的，竟能由一个后进门的平妻做主。夫人，她该不会真让大人休妻吧？余昭不敢迎娶侯门女，已让她受尽非议。若休了糟糠之妻，怕是得被御史台骂一辈子。余昭，盛婉仪，我就是喜欢看你们不爽我，又干不掉我的样子。俗套剧情又出现了，在寒风里站规矩是吧？5秒钟内没人来，我就走了。老太太昨夜受了些风寒，尚未起身，烦请大夫人稍等一会儿子。既然老太太身子不适，那就好生养着。反正我也来请安了，若有什么需要，就去找盛妹妹，她是侯门嫡女，定能请动太医来为老太太诊脉。我就先退下了。甄姐，我打听到今天下午兰亭阁又有诗会，苏二狗肯定会去。世子言，镇国公剿匪回来了，夫人让小的带您快些回府。别来烦我，本世子现在要去兰亭阁参加诗会。世子爷，可别为难小的了，您快些吧，我在马车那儿等您。裴琰，你原身和镇国公关系怎么样？甄姐，我一穿来就马上读取了原身的记忆，那部叫《绿肥红瘦》的古装剧你看过吧？我遇到和剧里男主一模一样的事儿了。原身的母亲早逝，于是外祖家又把庶女嫁过来当续弦，也就是我的姨妈成了我的后妈。她主打一个捧杀，活活把原身惯坏成浑世魔王了。所以镇国公恨铁不成钢，见一次打一次，父子关系可差了。我回去估计又要被训话挨揍了。我有方法，你就按照我说的做。世子爷回来了，正在门外候着。不孝子裴炎给父亲请安。儿子听闻父亲剿匪时伤及旧患，心中担忧，特意去寻了些上好的伤药，才来迟了。请父亲恕罪，儿子以往顽劣，让父亲操心，是儿子的不是。如今儿子大了，明白为人子者当以孝道为先。起来吧，跟我来书房考教一下你最近的功课。不学无术，靠你学问，你颠三倒四，答得一窍不通，你还会什么？父亲，这些文绉绉的东西我实在不擅长，但我最近认识了一位贵人，正在和他学习兵策呢。您剿匪多年，那些土匪与其一味斩杀，不如甄别轻壮，编入府兵，出作劳役，修桥补路，化害为利。这是那位贵人教你的？是啊，这位贵人就是翰林院状元郎于大人的原配妻子。他说的，我觉得颇有道理。哦，于大人的这位原配发妻我也有听说过，姓姜，是杀猪匠的女儿，但能供出一个状元郎，定是个极有韧性和才学的女子。是啊，父亲，那位夫人还有很多力策想要进献呢。之后我办场宴会，下帖请那位夫人过府一叙吧。终于可以邀请甄姐来家里玩喽。甄儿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是不是在于家受委屈了？没受委屈，就是我研究出了造纸方子，想请父亲母亲帮我采买原料，按方子造纸。行，铺子生意好的话，你也有钱傍身，我们当父母的支持就是。这里的20两银子先用着，若后面缺银子，我再想法子。
为何最近你频频外出，抛头露面？笔墨铺子的生意不行，就趁早关了。你来只是为了这个？我的嫁妆铺子还不需要你一个不懂生意的文人来指指点点。杏儿，送客。父亲从你这儿出来后，晚膳都没吃上几口，你为何又要气父亲？大人的事，小孩子别管。我劝你在父亲母亲面前表现好一些，就像以前那样。你要是顺从一点，我以后也会来多看你。不需要你来看我，回去吧。夫人，您不是一直盼着小少爷来看您吗？小少爷毕竟是您的儿子，我没有他这样的儿子。你别不知好歹！杏儿，以后幽兰院的东西一件也不许送去小少爷那里。夫人，竟然连小少爷也不在乎了。不知世子来访，有失远迎，请问世子来府有何事？今日在兰亭阁总不见你家公子，有劳你将这张字条带给他，就说他一看便知。我就在此等候。公子什么时候和世子有私交了？好的，世子稍后。这个药还要喝到什么时候啊？是药三分毒，我是不是要被毒死了？公子，镇国公世子有张字条给您，说您一看便知，他在大门等您。他不是京城有名的混世魔王吗？我和他又不熟。我操！符号看象限，符号看象限！完了，公子是病傻了，我得赶紧告诉老爷。奇变偶不变，请说下一句。符号看象限，没想到当年我们开玩笑说，如果一起穿越后要靠这句话寻找对方的 flag， 竟然成真了。裴二火，你也在这里，这太好了。好啦，我和甄姐在兰亭阁蹲你几天了，都不见你来，没办法，我只好用暗号试试了。传来后，我生怕被别人发现，只能装病不出门，躲掉上班，哦不，上朝。我可太惨了。哎，等等，你说你和谁？甄姐？你是说甄姐也来了？太好了，我们有救了！快，带我去见甄姐。甄姐，我好惨，天天躺在床上装病，还要喝那些苦的要死的药，全家都在等我病好，可我不敢好呀。病一好，我就得去上朝了，我一个大学生上得明白吗？还好我不用上朝。不如我干脆罢官？不妥。五品不算高官，但你是内阁学士，有这个身份，行事会便利很多。我读取原身的记忆，发现朝堂的人个个七窍玲珑心，都是阴阳大师谜语人。我一个直肠头的理工男，去上朝怕不是要被他们活吞了。唉，而且我这原身的妻子前几年病逝了，留下个儿子叫苏成明。前2天他来找我问功课，我愣是答不出来，最后只能装病晕倒。那小子还以为是自己功课不好气晕了老父亲，这2天正在勤学猛练，打算再来找我展示呢。你们还笑？装病是个好借口，你再告假1个月，然后来我这里补课。官场形式有其内在规则，找到公式按模式套用，至少能应付80%以上的场面。至于文学素养嘛，你以拷问功课为由，让你的便宜儿子反过来教你。好，跪谢学霸爸爸救命之恩，小的一定认真学习。真儿，这些青檀树皮、草木灰、稻草都是别人看不上的下脚料，能造出什么好纸？按常理，这些料确实造不出好纸，但我改良了一套特别的处理工艺，能让这些粗料脱胎换骨，大半个多月就能见成效了。市场上造纸工序繁复，光是沤料和蒸煮便要数月，没有3、5个月绝难成纸。爹，能不能行？半个多月后自见分晓。这些树皮和稻草要先用石灰乳浆浸泡几天发酵，之后就晾晒它，晒干后就可以放草木灰蒸煮了。我会时时过来教你们。哇，甄姐，你是不是背过什么穿越人必学技能手册啊？连造纸都会？那倒没有，只是我关注了一个叫做海黑的非遗技艺视频博主，他造纸系列的视频我一个不落，都看完了。加上我记性好，制作工艺都记得。牛！围棋也教了你几天了，
兵法上很多思想都可以在围棋上体现，你领会到了吗？甄姐，我知道，荆角营边草肚皮，边角如山林要塞，隘口要道，先守住这些地方，便能截断匪寇退路。你下这处就如同孤军深入匪寇腹地，必遭埋伏。下棋要抱团生根，剿匪亦要兵卒呼应，互相支援，不可孤军轻进。原来如此啊，那我再想想下在哪儿。二狗，我写给你的官场速成手册，看得怎么样了？简单总结就是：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。在猜测别人说某句话、做某件事的动机时，要预设到最坏的情况。还不错，孺子可教。对了，裴炎，有谢之云和季胜的确切消息了吗？我几乎查遍了整个京城在那天落水的人，排除了不可能的选项后，唯有一个人是谢小花的可能性比较大。季社目前还没消息。是谁？是辅国将军夫人。我们落水的那天，辅国将军府突然将半城的大夫都请进了府里，为夫人看病。那看来是谢小花的可能性很大了。辅国将军在5个月前战死在北疆，皇帝哀痛，给予了他身后莫大的哀荣。但从此将军府就突然封闭了起来，护卫将府里围得像铁桶一样，除了皇家，几乎不接受任何世家的慰问。这是为何？因为将军夫人在将军死后被诊出了身孕，这是将军的遗腹子，所以将军府对夫人严加照看。什么？你是说谢小花现在很可能怀着孕？据说是将军夫人闹着要出门散心，老夫人没办法，看着胎相也稳了，这才松了口。好，跟上，今天我们就看看他到底是不是谢之云。夫人，我去，差点就过你了。是他，就是谢之云。许久不见这将军夫人了，怎么穿得大红大绿的，俗不可耐，就是毫无美感。外人都道红配绿，俗不可耐，我却一直觉得红色炽烈，绿色生机，若能搭配得当，譬如春日海棠映新叶，反倒有种旁人不懂的蓬勃张扬的美。问将军夫人安，我姓姜，叫姜真。我叫裴衍。是你们？哼！夫人，您今天出来也有一会儿，刚刚还差点绊倒，该回去请平安麦了。孔嬷嬷，我才出来一会儿呢，还不想回去。要不这样，这位夫人为我解围，我与她投缘，明日邀请她来府和我说话。你不帮我同老夫人说情，那我就要多逛一会儿。多谢夫人，敢问夫人是哪家的家眷？我是于翰林之妻。原来是状元郎的夫人，失礼了。待我回禀老夫人，再给您下帖子。好的，有劳。夫人，咱们该走了。太好了，终于把谢小花找到了，就差季胜了。我相信很快我们就能团聚了。甄姐，我也太惨了！如果我有罪，请让法律制裁我，而不是让我这曼妙少女穿越成孕妇啊！天天不是被逼着喝安胎药，就是喝十全大补汤，都快肥成猪了。我们其他几个人的境遇也不是很好，说出来给你点心理安慰。我呢，名义上的状元夫人，丈夫转头就娶了平妻，儿子认了别人当妈，在自家府里跟个外人似的。裴炎被继母捧杀的臭名昭著，亲爹天天想拿鞭子抽他，还有苏玉州顶着才子名头，实则就一直肠子学渣，天天装病怕上朝。怎么各有各的惨法啊？可我真的不想生孩子。将军府子嗣单薄，你肚子里这个是唯一的嫡系血脉，你婆婆对你严格，实则是保护。孩子若没了，你一个无依无靠的寡妇，在府里还有什么立足之地？在保住孩子这件事上，你和你婆婆的利益是一致的，你们是一条战线。好，这孩子我生，但是我也怕怕的，
毕竟这里古代生孩子等于一脚踏进鬼门关了。放心，有我在，等我们找到继胜这个医学生，帮助你平安生产的概率会更大。但你也要获得将军府的支持，在你婆婆面前多服软，只要她放心了，信任你了，很多规矩自然就有了松动的余地。夫人带来的酸萝卜可真帮了大忙，一个家常小食的方子而已。其实夫人心思灵透，只是近来闷在府中久了，难免郁结于心。若能时常出门走走，与3、5好友小聚，心情宽松了，这胃口自然也就开了。母亲，我整日待在府里也确实无聊，就让我出门散散心嘛。母亲，我想让孩子在肚子里也能开开心心的。每日上下午各1个时辰，孔嬷嬷随行，不可擅自更改。谢谢母亲。行了，说正事儿。我们4个各自的处境都不乐观，所以现在要定好之后的目标。我要逆袭修夫，需要经济独立和足够的社会地位；裴衍要洗白夺回世子位，需要展现才能，让郑国公刮目相看；苏禹州要保住才子人设不掉脑袋，需要尽快掌握官场生存技能；谢之云要安全生下孩子，立足将军府，需要赢得傅夫人的信任；还有就是尽快找到继胜。我们约定在富士茶楼定期碰头，互通消息，互相帮助。同意，同意。同意。纤维已经分离的差不多了，可以开始蒸煮汁浆了。成了。这真的是那堆烂树皮变成的？是的，从今天起，它有名字了，叫长乐纸。好纸，东家，这长乐纸比市面上的最好竹纸都要好。能不好吗？制作工艺可是按照纸中之王的宣纸来做的。魏掌柜，依你之见，长乐纸该如何定价呢？目前市面上最低的竹纸也要110多文一刀，夫人造出来的新纸品质远胜，定在200文都使得。天下读书人10之7、8出身寒门，200文可能便是好几日的饭钱，价格门槛太高，会直接将最大的客户群体拒之门外。这样吧，定价130文一刀，只比最次的竹纸贵20文，却能让人明显感受到品质的提升。先打开市场，站稳脚跟再说。好，就130文。可是夫人，咱们的铺子生意一直都十分惨淡，平日里连个人影都见不到，咱们要如何打开局面啊？所以我们需要一场声势浩大的亮相，让京城所有文人在1天之内同时知道长乐纸的存在。那夫人的意思是？诗会，京城文人最密集的场合就是诗会，但要办一场有分量的诗会，光靠我们不行，得有一个文坛泰斗压阵。夫人说的是陈望之、陈大儒？正是。可陈大儒何等人物，咱们素不相识，如何攀得上？攀不上就敲门，读书人的门从来都是用才学敲开的。找手艺好的师傅装裱起来，诗会那天挂在兰亭阁显眼处，诗会结束后再移到铺子里，再把这面墙砸出几个窗格，让光透进来，把货架全部清空，重新布置。3日后诗会结束，这里就是长乐纸的门面。老师，学生苏禹州此次前来，亦为您引荐一人。进来吧。这位是名副江氏，见过陈先生。名副不才，有一些策论，想请先生一观。哈哈哈哈，妙，真妙啊！这些当真都是你所写？却是名副所写所作，若有谬误之处，还请先生指正。谬误？老夫编纂大典3年，这几处争议文献的考据，翰林院10几个编修吵了半年都没定论。你这短短数页批注，条理之清晰，考据之精辟，竟直接给出了答案。你师从何人？并无师承，不过是读书多了些，想法杂了些。无师自通之此等境界，老夫活了60余年，头一见。且慢，这纸
韧性极佳，墨迹凝聚不晕。这不是市面上的纸。先生好眼力，这是民妇自己改良发自造的新纸，名叫长乐纸。先生不妨亲自试一试。若此纸能量产，于天下文人学子而言，是一大吉因。先生，民妇今日登门，一为呈上书稿，以文会友；二来便是想借先生的名望，办一场诗会，将长乐纸推荐给京城文人。民妇知道这请求唐突，但长乐纸定价130文一刀，为的就是让寒门学子也用得起好纸。有才学，有巧思，有胆识，还有这份惠及寒门的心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就定在3日后的兰亭阁，老夫亲自主持，想必能引来不少文人墨客。多谢先生。你先别急着走，这几处考据，老夫还想与你细细探讨。苏公子如此高才，竟和镇国公世子这类纨绔并肩站在一处。凭什么苏二狗是高岭之花，而我就是不学无术？偏见，真就是迂腐的偏见。这纸触手升温，质地坚韧，吸墨却毫不见晕染，好纸啊！确实，比市面上常见的竹纸好了不止一筹。这是哪家纸坊所授？稍后自会知晓。今日的点评之人便是卷望居士。甄姐，今日老师问了我对漕运的看法，我暂时敷衍了过去，但……问的什么？就是漕运延误的事。我写给你，这样回答：河道淤堵不能只靠人工清淤，应从保持两岸水土做起。好，我会好好背下的。敢问陈大儒，为何诗会所用纸张，并非闻名遐迩的姚氏家纸？大哥，姚家三郎与你可是熟识，他们家纸的好处，大哥你最清楚不过了。就是陈老头，你什么意思？凭什么不用姚氏纸？是觉得我们这些人不配用最好的纸吗？陈老头，必须换姚氏纸，不然这什么破诗会也别办了。老师息怒，我来处理。争辩无益，不如我们便当场做一个实验，将姚氏纸与此新纸置于一处，比一比韧性，试试墨韵，让事实说话，如何？不算不算，姚氏纸吸墨均匀，绝不晕染。咱们来比一比吸墨。这新纸确实更佳，吸墨性好，墨色凝聚，写起来很流畅。不知此纸何名？诸位，此纸名为长乐纸，乃是老夫的一位小友潜心研制而成。此纸很快便会在京中纸铺售卖，届时还望诸位多多捧场。长乐纸，好名字，令人捧场。此次夺魁之人为余昭。是啊。那屏风后的人影是谁？于大人，有什么事吗？无事，告辞。此次宴会，婉仪出身侯府，熟知这些场合的礼仪往来，由他前去最为妥当。你明日便称病吧。怎么，盛妹妹，你也愿意代替我前去镇国公府？不必了，我盛家嫡女的身份自是能去。于夫人，我们老夫人特意吩咐前来接于夫人过府赴宴，请夫人上车。这才好看。
眼儿性子跳脱，交友广阔，三教九流的都有所往来。前些日子在外面认识了这位状元府的于夫人，回来便念叨着于夫人如何与众不同，非要下帖子请来。母亲也是爱屋及乌。这谁啊？怎么放进来了？江家老爷，您怎么来了？爹，可是家中有什么事？怎么这般着急就过来了？我被一个丫鬟诓了来，她说你在国公府受伤了。都闭嘴！一个个穿的人模狗样，嘴里喷的什么粪？老子请来的客人，轮得到你们说三道四？燕儿，还不快引江家老爷去洗漱一番，前往前厅就坐，好生招待，不可怠慢。是，祖母。差人去状元府给状元夫人送个信，说事没成。是给哪个夫人？蠢材，还能是哪个？快差人去！是，奴婢这就去。江氏，你父亲无故闯入宴会，坏了国公府的宴席，真是无礼至极。婉仪说的没错，小家小户就是一点礼数都无。骁勇将军的岳父曾在码头扛货，侍郎大人的岳母曾在街头卖豆腐，他们的身份比我爹这正经开铺营生的屠户又有何不同？莫不是你觉得这余家比他们还要高贵，还要懂礼事？好啊，你还敢顶撞婆母，真是不识好歹！你以为你带了国公府的簪子，就有国公府给你撑腰了，就真能翻天了不成？老钱婆，这是镇国公老夫人亲手替我簪上的，若是有所破损，触了国公府的眉头，后果你们余家这几个人可受得起？反了天了！你个杀猪匠的女儿，竟敢威胁和辱骂婆母！我现在就让昭儿休了你！母亲只是教你规矩，你为何要无理顶撞母亲？母亲因为此事已经犯了头级，明日一早你便去给她磕头认错，再把你头上的金簪给她，这事就算了了。否则就休怪我不顾夫妻情分。这可是镇国公老夫人亲手替我簪上的，是她老人家的心意，我若随意转送，岂不是辜负了老夫人的好意，也叫国公府的人寒心。国公府的体面比什么都重要。你什么意思？这若是被外人看到，国公府的脸面可就不好看了。珍姐，开业大吉！你们确定不是来给我招贼的？你忘了我是谁吗？将军夫人，谁要是敢在你这儿闹事，我立马带府兵来抓人。了不得了不得，将军夫人威武！王二火，你找死！谢之云，注意仪态。裴衍，开张了，看到你杵在门口，哪个文人敢进来买东西？你去茶楼等我。瞧你那点出息！我乐意，你管得着吗？苏公子，小店新到了上好湖笔徽墨，还有千金难求的姚氏诚心竹纸，苏公子不妨一步一观。不必。苏公子，小店还有上好的龙井茶。今日我家笔墨铺重新开业，现在有请苏玉州苏公子为小店揭匾。请苏公子揭匾。承蒙夫人信赖，苏某荣幸之至。
长乐纸，就是诗会上陈大儒推崇备至的那个长乐纸。我找了这么多天都没找到哪里有卖，原来藏在这儿。好纸，果然名不虚传。这韧性，这吸墨性，确实比姚氏竹纸更胜一筹。纸是好纸，只怕价格不菲。姚氏上等竹纸都要200多文一刀，本店长乐纸定价130文一刀。多少？这品质，这价格，怎么可能？比普通竹纸就贵了20文，却有着上等竹纸的品质。哎，我也要买，我也要买！诸位，听我说，长乐纸今日每人限购2当，预购从速。我出高价，我出高价！我也要买，我也要买，我也要买！我要2刀，给我也来2刀！掌柜的快，先给我！东家，今天我们卖了21两7钱，这是我们开业以来卖的最多的一天。辛苦你了。扩建工坊，开设分铺。外祖父，这是我为您写的贺词。内宅那个江氏出身低微，对你官生有爱，依我看，不如早些给他一封休书。你过来，我问你，现在谁是你的母亲？自然是您。听见没有？连他亲生的儿子都不认他了，还有什么可议的？必须休了他！没有了这个杀猪女做你的污点，凭中远侯府的基业和人脉，你何愁前程和地位？此言差矣。若侯府真有如此强的实力，世子何至于至今在朝中领不到像样的差事？夫君，今日之事是我父亲最后胡言，是我父亲之过，我代他向你赔个不是。夫人无需多言，今日我愤而离席，实在有悖君子之礼，我亦有过错，只恨我现在还未站上朝堂高位，暂时不能休了江真，还需委屈夫人一些时日。夫人，你可听说过长乐纸？听过，不过是换个名头的新派纸罢了，流行一阵便会销声匿迹。不一样，这纸品质远快市面竹纸，每日早早售罄。我命小厮去买了几次都没到手，你可否帮我打听一下，这长乐纸的东家究竟是谁？一份纸张而已，又能有何不同？与其追逐这等虚无缥缈的新物，不如由我出面与姚氏纸坊牵个线，给你讨来一些更稀奇的。你还是帮我打听一下吧。一间小铺子的纸张有什么好查的？夫人，听说长乐纸供不应求，好多人天没亮就来排队。魏掌柜说，照这个势头，库存撑不过3天。告诉魏掌柜，帮我留意杨柳村附近的地皮，我要建一座正式的造纸工坊。建工坊那得多少银子啊？不论多少，你家夫人我都挣得出来。你听说了吗？那个长乐纸有毒。我的那个秀才表哥用了长乐纸，结果手指红肿，疼痛不堪。你说这纸里是不是加了什么害人的东西？有可能，要不然怎么会这么便宜？这红是茜草染的，不是纸张所致。夫人，现在外头都在传，好几家大铺子联合抵制，咱们这……追查谣言源头，从那个秀才开始查。是。夫人，谣言是从隔壁傅掌柜那边传出去的，傅掌柜背后有人撑腰，查到了白家，是白家嫁出去的二姑奶奶，也就是裴衍的继母白氏。他用我王母嫁妆的铺子来对付甄姐。火候未到，再等一等。等什么？等他以为我们什么都不知道，等他以为胜券在握，那时候再动，才是最狠的。好，听你的。你现在要做一件事，去打听傅掌柜的底细。他在白氏手下做事，必然有把柄。找到把柄，留着备用。夫人，这谣言要怎么破？明天我们主动宣布暂停营业，配合核查。
主动停。越是主动停，越显得我们坦荡，越显得对方心虚。文人最重气节，最恨诬陷。我们停业的消息一出，那些真正用过长乐纸的人自然会站出来说话。奴婢这就去备明日的告示牌。白氏，你以为我会认输？其实，这才是反击的开始。这分明是有人恶意重伤。长乐纸我亲自用过，哪里有什么毒？就是。必须彻查诬陷者，不能让这种黑心商人坏了京城文风。外祖母，您可是我娘最亲近的人了。我娘在天有灵，定也不愿看到她留下的嫁妆铺子被人拿来陷害我的师父。这位副掌柜受人指使，散布谣言，诬陷长乐纸有毒，而那个幕后指使者正是我继母白氏。是夫人说江真把世子带坏了，整天想着经商，让我把江真的铺子搞掉。这个济世生的阿杂货，他居然用我女儿的嫁妆铺子干这种事，将此人扭送官府。夫人，今天的进账怕是比开业那天还要多。不出1个月就可以买下隔壁，扩大铺面，再另开分店了。白氏，你可知罪？国公爷，妾身只是想为成儿。为成儿？你用燕儿过世母亲的嫁妆铺子陷害人，这就是你为成儿做的事？你可知，今日若不是白老夫人出面，裴家的脸面就被你丢尽了。自今日起，你禁足2月，府中一切事宜交由母亲来管。这只是第一步，我一定会为原身拿回母亲的一切。活该，用人家王母的嫁妆铺子来害人，真是缺德冒烟。谣言的力量在于它看起来可信，但只要当事人足够坦荡，谣言就会反噬造谣者。甄姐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白氏的事，迟早要清算。不过是借这个机会，把时间提前了。接下来你要小心防范，培养势力。白氏经营镇国公府内宅多年，必有过人手段，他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夫人，按这个速度，我们的产量远超普通纸坊。好，立刻着手扩建第2条生产线。现在就扩。长乐纸的需求还在增长，供不应求就是最大的损失。扩建越快越好。甄姐，你是要把这个时代的 GDP 全包了吗？ GDP 还差得远，先把京城的纸市占了再说。掌柜的，你们一批次能产多少？能出500刀，等第2条线开起来，上千刀都没问题。甄姐，你真的是天才。不是天才，是现代工业流水线的基本逻辑，分工明确，每个人只做一道工序，效率自然高。在城内再开2家分铺，覆盖不同街区，一家在城东，靠近国子监和青松书院，主攻学子市场；一家在城西，靠近翰林院和各部衙门，主攻官员文人市场。好，我这就去看铺面。选址不用太大，但位置要显眼，门面要整洁。我们卖的不只是纸，还是一种品味。只是如今扩建工坊已经花费了不少银子，再开2家分铺，钱的事无需你来操心，你只需专心办好我交代的事。是。娘亲，你为什么这么久都没来看旭儿？我前几天发烧了，你也没来。我落水的时候，你不也没来？况且你身边并不缺人照料，我何须操心？你怎如此冷血？怪不得余家上下都不喜欢你。你不是已经当众认了旁人做母亲？为了顾及你那位母亲的心情，我也应该与你避嫌。故意让儿子和母亲离心，余昭还真是恶毒。这要是原身还在，怕是要伤心坏了。还好我不是原身。景旭兄，你知道吗？我父亲最近天天念叨一个人，叫甄姐，说是他最信任、最厉害的人。甄姐？对，我父亲说，这世上只有一个甄姐能把他管得服服帖帖。我昨天偷听到了，甄姐好像就住在京城，我想去认识她。他说的应该不是母亲吧？这不可能，
能让大残人也赞叹不已。母亲一个杀猪女才没有这样的能力。贞姐，她就是贞姐，对不对？臭小子，没大没小的，只有我能喊贞姐。江夫人，你能不能做我的干娘？我父亲说你是世上最厉害的人，我也要跟你学。好，干娘收下你了。那这孩子就交给贞姐多费心了。婉仪，你看清楚了吗？那江氏这张人脉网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扩张。镇国公府老夫人、苏太傅的重孙、辅国将军府，这些人脉加在一起，已经不是一个内宅妇人该有的格局了。她不过是运气好，攀上了几个贵人而已。运气好？婉仪，你还没看明白，这个女人是有意为之，她在布局。听说苏太傅家的重孙主动认了你家儿媳做干娘，苏家啊，那可是3朝元老，累世亲贵，这样的人家主动上门，了不得啊！是有这么回事，不亏是侯府出来的，就是不一样。不是侯府的那个，是江氏。江氏不是屠夫的女儿吗？怎么有这么大本事？不是什么大本事，就是江氏和苏太傅的重孙有缘。哎呀，别谦虚了，这缘分可不是随便来的。这个江氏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干娘，这里说以退为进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有时候退一步，是为了走更远的路。像之前干娘暂停营业，反而让谣言不攻自破那样。对，就是那样。自家这便宜儿子，悟性远比我高太多。好，太好了！这哪里是寻常编书，分明是为当世诗文注入了一股清冽活水。阿珍，我打算即刻写此书稿入宫面圣，你可敢随老夫一同前往？我知道迟早会去见那位大人物，万万没想到竟这么快。你是怕了吗？我为何要怕？当今圣上励精图治，广开言路，能得见尊荣，是我的荣幸。好气魄！来人，备车，我与阿珍准备出发。老师，高驾多月后首次归朝，可有不适？尚可。珍姐，你都不知道这早朝有多离谱！工部和户部2个老大人为了漕运拨款，差点当场互薅胡子，被御史参了才消停。可见我告朝驾真是明智。这朝堂多我一个不多，少我一个不少。要不我继续告假？告着告着，你的官职被人顶了。苏太傅心灰意冷，告老还乡，苏家无人在朝，树倒猢狲散。到时候别说才子人设，怕是连你这身官袍都得被人扒了。这天没法聊了。陈大儒，皇上刚下朝，正在御书房，请随奴才过去。传来才1个多月，无品级、无身份、无家世的贞姐，居然就能面圣了。果然，学霸在哪儿都是学霸。陈大儒今日怎地带了个女眷入宫？莫非想求朕破例给你封个贵妾？皇上万不可开此玩笑，此乃协助老臣编纂大典的眷望居士啊！回皇上，1个月前兰亭阁诗会上，这位眷望居士以一首诗成名，清风若解幽人意，自引松涛过众冈，如今已在士林中传颂。陈大儒先前上过折子，请求允许眷望居士协助大典修编，皇上是应了的。倒是朕眼拙了。既然陈大儒极力推崇，朕便考你一考。谢安时复安时朕，立安时，安时未安。官自在，犹自在天；德自在，自在官来。好一个自在官来！此联一出，竟让朕心中的焦躁也平息了几分。
承平大典编纂体例繁杂，你有何见解？臣父以为，大典体例可按经、史、子集4部分类，各部之下再以时代为序，辅以地域、人物交叉索引，使后世查阅，既可按类所记，又可按人溯源，便于传承，也便于增补。说得好，陈大儒，这卷望居士是何许出身啊？回陛下，于翰林之妻姜氏。哈哈哈哈，庄元郎的眼光倒是比他的文章更好啊。此2字，赐卷望居士，以示嘉奖。于大人，你知道吗？陈大儒今日引荐卷望居士入宫面圣，皇上亲事，当场接案叫绝，还御笔亲书，承平2字相赐。最要紧的是，皇上问起卷望居士的身份，没想到是你的发妻姜氏。皇上还说，状元郎的眼光比他的文章还好。于大人，你没事吧？怎么可能？就凭姜真的能力和出身，怎么可能得到陈大儒青睐？他怎么可能是卷望居士？阿珍，今日你在圣上面前的表现，老夫甚是欣慰。那大典分类新体例，老夫回去便着手推行。先生谬赞了，不过是一些浅见，还需先生斟酌。阿珍，你太过自谦了。老夫活了这么多年，见过的才学之士不少，但像你这般既有通古博今之学，又有经世之才的女子，仅你一人。我还有一事想请教。你说。若有一日，天下有才女子亦可参政于朝堂，不知先生以为如何？好，有志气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夫人，皇上亲自赐字，这是多大的荣耀！于府那边恐怕要震惊坏了。这不是荣耀，是筹码。筹码？那封休夫书，离我又近了一步。什么？卷望居士竟是个女子，还是杀猪女出身？不可能，那等才学怎么可能出自女子之手？陈大儒亲口引荐，皇上亲自赐字，难道这还有假？唉，罢了，承认吧，咱们这些读了10几年书的大老爷们儿，被一个内宅妇人比下去了。母亲唤我前来，所谓何事？昭儿，你听说了吗？姜氏居然进宫面圣了，皇上还赐了字，这算怎么回事？他是卷望居士陈大儒引荐的。卷望居士，最近以一诗闻名的卷望居士，他什么时候？娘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阿珍，你是卷望居士，又参与了承平大典编纂，这些事你为何不告诉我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大典乃朝廷重视，你一介内宅妇人参与其中，若有差池，不只是你的名声，连带于家。于大人，陈大儒引荐，皇上赐字，这件事从始至终与于家无关。阿珍，编撰的事情让我来帮你吧，只要你在圣上面前美言几句。于大人的差事还是靠自己的本事吧，与我这内宅夫人何干？怎么样？我就说珍姐厉害吧，皇帝亲自赐字，你什么时候有这个待遇？我是朝廷命官，皇帝给我写字，那叫给我批作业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两个别吵了。珍姐，你下一步打算怎么做？继续编典，积累声望，等时机成熟，我便要请旨休夫。我看行。我也觉得行。保护二皇子！左侧3人毒死梅林出口，右侧2人护住二皇子向北移，中间的给我围上去，不要让刺客跑了。多谢裴大人，救我等脱险。
王二虎，他真的做到了。他一直都可以，只是以前没有机会。甄姐，张指挥使今天指挥失误，这件事皇帝那边他的位置坐不稳了。今天你做得很好。父亲，儿子以后会更努力的。不愧是我裴家的血脉。王二虎，今天你真的很厉害。还是甄姐教的好。不管是什么，你今天救了二皇子，这件事的分量你自己明白。甄姐，接下来我是不是可以走兵部这条路了？可以了，你做得很好。张指挥使今天的失误，皇帝不会放过他。锦衣卫指挥使的位置，应该很快就要空出来了。陛下，臣治下不严，竟让刺客贼子混进府里，让二皇子受惊了，请陛下治罪。都起来吧，朕还什么都没说呢。裴世子，朕听说当日刺客突袭，全场护卫乱成一团，是你临危不乱，指挥退敌。臣不过是略懂兵法，临场应变，实不敢居功。若有一日朕要你为朝廷效力，你可愿意？臣万死不辞。好，镇国公，你这儿子朕要了，即日起赐裴衍兵部6品主事，即刻上任。谢陛下隆恩。宣指挥使张林觐见。赏梅宴上，刺客从假山后杀出，你的护卫乱成一团。若非裴世子临危指挥，二皇子早已凶多吉少，你可知罪？臣万死难辞其咎。传朕旨意，革去张陵的指挥使一职。做得不错，锦衣卫指挥使的位置空了出来，朝堂上暗流涌动，切勿冒进。裴主事，兵部规矩多，你初来乍到，先从整理前朝边境档案做起，不懂就问。是。啊？裴大人。哟，几位不叫我混世魔王了？王二火，你终于有正经工作了。叫我裴大人。你现在是6品，我是5品，我比你大，我叫你王二火。最近还是没有继承的消息吗？没呢，就连当日落过水的老人和孩子我都查了，还担心继承穿成个老头子或者孩童，但都不是他。他会不会不在京城啊？我去，难道要把全天下落过水的人都查一遍吗？要不我还是张贴一下机变我不变的3角函数记忆口诀吧。要不你写宫廷玉液酒的下一句和大锤加小锤是多少钱吧？也不是不行。因为赏梅宴的事情，张指挥使被革职了，锦衣卫指挥使之位悬空，各方势力都在打探皇帝属意何人。中远侯那边也在活动，想推中远侯世子上位。可我听同僚说，最可能上位的是锦衣卫新秀。此人这几年从一个小小总旗一路晋升到4品镇抚使，掌管北镇抚司刑狱。我也听说过他，传言他是一个活阎王酷吏，手段极其狠辣。不过最近被外派到定保府去了，指挥同知和指挥佥事都比较平庸。看来陛下更属于有才的年轻人，他的可能性很大。锦衣卫指挥使手握情报大权，皇帝直属，这个位置只怕会搅动出朝堂更大的风云。裴燕，你继续打听一下他。镇抚使从定保府回来了，这个气势可太吓人了。这就是传言中的活阎王。咦，这张脸怎么看着有点眼熟？松松，
走！终于等到你，还好我没放弃。还真的是你啊，索索！今天白天我都不敢认啊。这真的是松松吗？脸上还有道疤，怕不是长得像而已。珍姐，救命啊！我好苦！天啊，这反差！给你介绍一下他们现在的身份：谢之云，将军遗孀，怀孕5个多月；王二火，镇国公世子，兵部6品主事；苏禹州是太傅孙，任内阁侍读学士。说说你的处境吧，我们找了你很久，这段时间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的原身是被外派到定保府出任务的锦衣卫镇抚使，因为办案太累了，点了安神香后在浴桶沐浴，结果一不小心睡死了，就滑进浴桶里溺水了。哦，难怪我们找不到你呢！我在京城猛找落水之人，没想到你不在京城，而且穿来也不是因为落水，而是洗澡溺水了。不仅我们找不到你，你也找不到我们。珍姐在京城声名远扬的时候，你在外地，这也太惨了。更惨的是，原身比我大了10岁，脸上还有这么一道疤，我的青春和英俊的容颜就这么没了。还有就是，原身掌管刑狱，是个很辣的酷吏，作为医学生见见尸体解解剖，我还勉强应付得来，就是要严刑拷打犯人，我根本遭不住啊！我只想面对尸体，不想把人变成尸体啊！他们天天让我去看审讯，还时不时给我递鞭子递烙铁，说是要看我如何审讯犯人。我可是在法治社会长大的，就算对方是十恶不赦的犯人，我也不敢啊！珍姐，张指挥使被革职，皇帝已经打算让我接任正指挥使了，这压力太大了，你有没有办法救救我啊？锦衣卫指挥使不需要你亲自审人，你交给手下去办就好。你的核心任务就是2件事情，一是让皇帝信任你，2是让手下的人怕你。具体要怎么做？原身已经帮你立好了人设，冷酷、沉默、不苟言笑，你只需要继续维持这个人设，话能少说就少说，眼神能有多冷就多冷。你的医学知识有助于你查案，你只需要多多学习缉捕查案和锦衣卫职责的知识。我懂了，维持人设，再努力学习。珍姐，我有一件事可以帮你，锦衣卫的情报网覆盖京城每一个角落，你需要什么消息跟我说。好。新任指挥使比张指挥使还要难以捉摸，听说此人手段极狠，皇上极为倚重。又是立住了人设的一天。裴衍进了兵部，苏禹州在内阁，谢之云守着将军府，纪胜掌管锦衣卫。我在拓展商业版图，我们5个人如今在朝堂和民间都算有了立足之地。我们还缺少皇室的势力。纪胜虽然是天子近臣，但在这个封建王朝，我们和皇室的关系还要更紧密。有了最大的靠山，我们行事才更加便利。我打算从皇后那边入手，锦衣卫护卫皇庭，我们也算有机会能接触到她。皇后的事情，那是皇家的禁忌，谁都不敢沾边啊。正因为谁都不敢碰，所以才是最大的筹码。如果能找到办法治好她，朝中的局势或许会有新的变化。这样的话，珍姐你想要的修复谕旨也有更大的机会了。珍姐，现在眼前就有一件事情，这是锦衣卫最新掌握的情报。于昭近期和中远侯走得很近，中远侯在替他活动，想把他推上两淮盐政督察的差事，这可是个肥差。于昭沽名钓誉，靠我的嫁妆起家，又不想承认。他想甩开我，必须要重新找一个能支撑府里开销的钱袋子。两淮盐政督察就是他们的目标。
有事？娘亲，苏成明和我说了很多你的事情，他说你是天下最好的干娘，很羡慕你是我的亲娘。我想问娘亲，干儿子难道比亲生儿子更好吗？为什么你悉心教导他，却对我爱理不理？旭歌儿，这个问题的答案你比我还要清楚，为何还要问呢？我不是，娘亲，我不打扰娘亲了，孩儿告退。想听他道歉的人却早已不在了。听说了吗？两淮盐政督察的调任下来了，是驸马的侄子啊！之前不是说这个缺给于昭吗？谁知道呢？反正这俩人都是内定的，谁关系硬谁上呗。江真，两淮盐镇督察的差事被人顶替了，是不是你从中作梗？你凭什么这么认为？你与苏禹州裴衍交好，你若托了人，于大人，你确定那个差事你有能力胜任吗？啊，你被顶替是因为有人比你更合适，与我无关。呵，陈大人，承平大典总路一职，该由编修周明担任。于昭修撰文章精美，格律无误，而大典编纂需博采众长，秉公持正，华而不实，藏有私心者，难以担此重任。云主就站了。大典总路的差事，是你向陈大人提议撤换的吗？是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能力担任这个差事。阿珍，若你能助我重夺这份差事，我便将旭儿重新过继到你名下。呵呵，想要儿子的是原来的江真，可不是我。你想让我帮你？你与陈大人交好，你引荐的人，陈大人会听。于大人，你真的没有能力担任这个差事，一个好差事就该给有能力的人。你凭什么说我没有能力？我是连中3元的状元郎，我寒窗苦读10余年。大典编纂需要博采众长，秉公持正。你主持总路，第一件事是什么？自然是安排优秀的文章佳作入典。你的第一件事是想着如何借大典之名，为自己在清流文人中扬名，如何让自己的文章入典，如何借此晋升。可这不是陈大人需要的总路，也不是大典需要的总路。两淮盐政的差事丢了，大典总路的差事也丢了。夫君，你到底得罪了谁？没有得罪谁，只是朝中变动。朝中变动，驸马侄儿顶了你的盐政差事，寒门编修周明顶了你的总路差事，一个是皇亲国戚，一个是无名小卒，你堂堂状元郎，连这2种人都斗不过。是不是江真？我听说陈大儒近来与江真走得极近，苏益州更是对他言听计从。你的差事被撤，是他在背后推的，对不对？江真，一个杀猪匠的女儿，一个我从未正眼看过的原配，她凭什么？她凭什么毁我夫君的前程？既然你动我的人，我就动你的人。裴衍是镇国公世子，苏豫州是太傅之孙，还是得捏一个最软的柿子。夫人，查到了，将军府确实频繁请大夫，而且消息捂得极严，连旁支都不知内情。辅国将军战死沙场，就剩这一个遗腹子。如果这个孩子出了问题，夫人，我听府中小厮私下说，盛婉仪在到处打听将军府的事。有说他查到了什么？说是在查将军府请大夫的事。
盯紧将军府那边的消息，这几天可能会有事。听说了吗？辅国将军夫人腹中的遗腹子没了。真的假的？满门忠烈就剩这一根独苗，竟然没了。说是被什么来路不明的外人冲撞克死的，请了10几个大夫都没用。近期和傅夫人走得近的，不就是于翰林的发妻姜氏吗？夫人身子可还好？我家这儿子乖巧听话，若是夫人需要，过继到嫡之门下也是应当的。谁造的谣？我儿媳腹中孩子安稳得很，哪个乱嚼舌根的，老身定不轻饶。之云，外头的谣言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你有事瞒我。孩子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最近为何总是请大夫？你如实告诉我。母亲，我知道将军府需要男丁来撑门庭，我很怕孩子不是男丁，所以就请了很多大夫来看。有一半的大夫都说，孩子可能是个女儿。我知道了。珍姐，外面都在传我孩子没了，傅家那些旁支像闻到血腥味的狼一样扑过来。谣言的源头我已经知道了。怂怂，能查到散布谣言的人吗？已经查到了，是几个闲汉受人指使，在街市茶馆四处散播，背后指使的人出自于府。能以什么名义抓起来？辅国将军府是皇帝亲封的忠烈之家，散布遗父子死亡的谣言，等同扰乱军心，动摇皇恩，这个罪名够了。之云，别怕，这笔账我替你记着。夫人，这谣言真是盛婉仪散播的？于昭被撤差之后，他一直在查将军府的底细，时间对得上，动机也对得上。他恨我毁了于昭的前程，就拿之云开刀。那您打算怎么办？不急，他欠的账会一笔一笔还的。散布谣言的闲汉已招供，是于府二夫人身边的周嬷嬷指使的。盛婉仪，我就知道是他。他动我孩子，还造谣甄姐，我跟他拼了！打蛇打7寸，跟一个内宅妇人纠缠毫无意义。要动手就直接从源头下手。中远侯府，老夫人，您打算怎么做？坊间早有传言，中远侯在西城巷子养了10几年的外室。今天下午就让大家都看看那是个什么货色。将军府老夫人的爱猫不见了，听说跑到这里来了。哟，这不是中远侯爷吗？原来我的猫不在这儿，是您的猫在啊。不仅是只大猫，还带着3只小猫呢。中远侯，不是说他和侯夫人情谊甚笃吗？竟然也会养外室啊！侯夫人出了名的善妒，那肯定得偷偷养啊。听说了吗？中远侯在外养了10几年的外室，连私生子女都3个了。侯夫人一直不知道，听到消息当场晕过去了。中远侯一直吹嘘着自家门庭干净简单，没有妾室，感情妾室养在外面啊。夫人，不好了！侯爷在西城巷子被傅夫人当众撞破，说侯爷养了10几年的外室，还有3个私生子女，现在满城都在传。侯夫人听到消息，当场晕过去了。外室、私生子女，备车，立刻回侯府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婉仪，你爹他不是人，在外面养了那贱人10几年，连私生子女都3个了，他怎么对得起我这个正妻的脸面？你个老不休的东西，不要脸！现在哭闹有什么用？到底是你们哪个在外面得罪了傅家，让傅夫人亲自下场做这等事？侯爷，
那妇人带3个儿女跪在府门前哭求活路。打出去！给我乱棍打出去！现在多少双眼睛盯着侯府，你把他打出去，是嫌笑话还不够多吗？让他们进来。千错万错都是妾身的错，只求侯爷给孩子们一条生路。自是你这狐妹子的错，正经人家的妻事不做，非赶着来做外事。你不就是为了侯府的钱财？我告诉你，没门儿！孽女！岳父大人息怒，打骂无用，当务之急是应对。所谓恩爱夫妻情分，在利益私欲面前，竟如此不堪一击。夫人，中远侯府脸面彻底没了。侯府的事只是开胃菜，那正菜是什么？明天去安康院，给盛婉仪送大礼。婉仪啊，侯府的事，外头传得沸沸扬扬的，你也别太难受了。说起来，当年还以为娶了高门贵女就能让我余家在京城勋贵之中站稳脚跟。如今这高门也不知道还能不能高得起来哟。余昭，你现在懂什么叫做德不配位，必有灾殃了吗？江真，你什么意思？反了天了！粗鄙妇人竟敢动手打人！昭儿，看见了吗？江真，你疯了吗？无故长过婉仪，你必须给我一个交代。我乃正妻，她是妾室。一个妾室不修贤德，散布谣言，诋毁将军府一父子，引来傅夫人报复，这泼天大祸是谁招来的？婉仪，将军府遗父子的谣言，真的是你散播的？你好大的胆子！你是要把我余家也拖下水吗？这，余家怎么摊上这等事儿啊？今天一早上朝，御史台的折子跟雪片似的，全是弹劾中远侯私德败坏的。这下好了，连那点虚名都没有了，活该！我看那盛婉仪以后怎么摆侯门嫡女的威风。大夏朝虽风气开放，但对女子比对男人严苛多了。女子出这种事，而男子不过是被人议论几天，慢慢就忘了。正好我在查苏王余孽的案子，牵连甚广。如果让那外事不小心沾上点边，坐实侯府与逆党有沾，轻则丢爵，重则满门抄斩。郑家人可无可厌，但难道因为后宅妇人制造谣言，就要将一个家族乃至可能牵连进去的无辜之人推向谋逆的绝路吗？如果我们这样做，那与动辄株连九族、视人命如蝼蚁的古代权贵又有什么区别？我们利用这个时代的规则，不是为了变成这个时代最残酷的那部分。我们是接受过现代文明与法治教育的人，别忘了我们曾经是谁。对不起，甄姐，从前的我是个遇事只会躲避的怂包，恨不得一直待在实验室不出去。可来到这个地方，天天对着赵玉里那些血腥场面，手下人把我捧得比天还高，我好像不知不觉就麻木了。我也变了，因为怀孕心情烦躁，对身边的下人颐指气使，觉得他们伺候我是应该的，稍不如意就发脾气。我以前不是这样的人。我顶着大才子的名头被众人追捧，不知不觉间竟也端起了架子，对身份不如我的人心中隐隐有了轻视。我怎么会变成这样？那个，我也反省一下。我继母前几天给我塞了2个通房，要不是我知道她一肚子坏水，差点就出事了。你呀，人到了不同的环境，为了生存，或多或少都会改变。我也变了，
我总忍不住去以最坏的恶意揣测别人，但我们要时刻警醒，不要被环境彻底同化，不要忘记我们来自何处。来，碰一个，愿我们永远不变初心。夫人，那边好像是小少爷。娘亲，你是不是真的不要旭儿了？那我以后该怎么办？旭哥，我知道这一切的根源不在你，可是被伤害过的心不可能再保持原貌了。若我说我知道错了呢？晚了，最想听你说这句话的人可能再也听不到了。你还怪我是吗？你先回去吧，大人的事你莫要参与，你依旧是余家的小少爷。张小姐，裴妍，来，这位是张小姐，蕙质兰心，最是知礼。你们年轻人正好说说话。见过裴公子。妍儿，你怎么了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请府医！老夫人，世子脉象急促紊乱，气血逆行，是很明显的中毒之象。老夫人，世子爷只吃了夫人昨夜送来的点心，点心还剩一半在世子爷房里。胡说八道！我送给妍儿的点心，我自己院里也留了，怎会有毒？请老夫人明鉴。去，把世子房里的点心盒子拿来。老夫人，这点心里掺了鹤顶红的粉末，一次性大量服用，足以致命。诸位，下毒之事涉及国公府内围，还需仔细查证。今日宴会便到此为止，管家带我送各位贵客出府。锦衣卫何在？给我拿下！季大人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老夫人见谅，今日之事涉及朝廷6品官员被毒害，已非普通家事。白氏涉嫌谋害朝廷命官，按律可由锦衣卫缉拿审讯，本官职责所在，不得不为。老夫人，国公府根基深厚，些许油盐伤不了根本，若轻轻放过，日后世子再有闪失，那才是无法挽回。老夫人救我，我是冤枉的。白氏，此事涉及国法，非家事可决，那便请季大人依律查办，季大人自会还你公道。点心的事我自然不怕，若是那处被发现了，带走。我母亲是无辜的。是，我相信都是我的错，是我身体不好。这也……你那口血吐的也太逼真了，我差点信了。甄姐调制的血浆，逼真吧？白氏嘴巴紧，可算是审出来了。他在二伙整个书房的装饰装潢里涂抹了一层极薄的慢性毒药，经由皮肤接触缓慢渗入体内，大约3到5年便会病逝，且极难查出毒源。我去，吓死我了！以前他就老爱叫原神去书房读书，幸好原神总翻窗偷跑出去玩。幸好穿来后的你也不爱读书，不然一样要凉。没事了，白氏被削去诰命，判了流放3千里，你身体里可能有余毒，接下来好好养身子，别到处蹦跶了。甄姐，谢谢。别哭鼻子，高兴点，你王母的嫁妆明天就能拿回来了。世子，这是老夫人当年的全套嫁妆单子，还请世子爷清点。不管是在现代还是古代，中式家庭父母的道歉永远是那么含蓄啊。甄姐，
我娘的东西终于回来了。你娘若在天有灵，看到你今天，应该很骄傲。甄姐，这件事从头到尾都是你帮我谋划的。以后你的事就是我的事，任何人动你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俺也一样。俺也一样。俺也一样。好，本主公记住你们这一关羽和撒张飞了。这笔银子的流出是怎么回事？回大人，这笔银子是夫人名下的一处产业的收益，小的只负责记账，其他小的不知。什么产业？长乐纸铺。长乐纸铺，杨柳村纸坊，国子监，江氏。原来我从来都没有真正认识过他。我以为当年娶江真是权宜之计，娶婉仪是将一切拨回正轨，可为何现在却越走越偏了呢？夫人，大人刚才在咱们院门口站了很久。我知道。他是知道了吗？该知道的，迟早都会知道。知道了，才会开始害怕；害怕了，才会开始动摇；动摇了，事情才会按照我想要的方向走。长乐纸背后的东家是你？是。你一个杀猪匠的女儿，哪来的本事？于大人，我的本事还需要向你证明吗？你两环盐政的差事丢了，大典总路的差事丢了。今天你发现你看不起的原配是京城最大纸商的东家，还是当今圣上看中的健忘居士？你现在是什么感受？后悔、嫉妒还是愤怒？于大人，你现在想问我什么，尽管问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江真，你的原配啊，江屠夫的女儿。不，你不是我认识的那个江真。是与不是重要吗？以前的江真，你又认识他多少呢？成婚7年，以前的江真是怎么对你的？他白天帮父亲杀猪卖肉，晚上帮街坊四邻缝补衣服，甚至寒冬腊月还为人浆洗衣物，赚来的钱全都供你的束修了。他喜欢吃什么？喜欢穿什么样的衣服？有什么样的兴趣爱好？你真的了解吗？阿珍，我想问你，如果当初我没有娶盛婉仪，你我之间会不会？不会。为什么？就算你不娶盛婉仪，也会娶张婉仪、李婉仪。你需要的是世家贵女，无论娶谁都不会改变你这个人。传皇上口谕，特邀眷望居士入宫赴宴。臣妇领旨。夫人，郑国公府的嬷嬷来了，苏太傅府的嬷嬷也来了，傅夫人也派了嬷嬷来。江夫人，宫宴夜寒，郑国公府老夫人特意给你备了这只汤婆子。我这只汤婆子是苏家祖传的金铜器，暖得很。傅家这只是在夫人特意嘱咐备下的，说你怕冷。哎呦，我们阿珍真是有出息，3位嬷嬷亲自来送汤婆子，这份体面。宫宴快到了，我走了。夫人，今天3位嬷嬷一起来送汤婆子，消息现在怕是传遍京城了。传遍京城才是目的。夫人，你早就料到了。3位夫人特意差人前来，是他们的心意。但汤婆子送到幽兰院，让全京城都知道，这就是我需要的。
这汤婆子倒是别致，是何来历？回贵妃娘娘，分别是镇国公府老夫人、苏太傅府老夫人、傅家夫人，特意命人送来的。江真，赐座，看茶。谢陛下。这个女人必须除掉。这场宫宴暗流涌动，必有事要发生。兵部绘制的北疆玉图错漏百出，真是叫人头疼。陛下，臣妇不才，有一卷玉图，请陛下过目。绝世之作，多谢皇上盛赞。还真是一点都不低调啊！哼，甄姐亲自为他支招，他想低调也难啊。这幅玉图山川河流竟如此详尽，你是如何绘制的？回陛下，臣妇曾遍览各地山川图志，又参照前朝旧档，结合实地记录，历时数月绘成。此舆图朕收下了，谢夫人献图有功，朕心甚慰。当赐御用补品若干，以彰其功。芝云，干得好！小意思，画这图比我画漫剧公司那些图有趣多了。就是画了1个月，腰酸背痛，腿也肿了。甄姐，今晚中远侯夫人可能有动作，我刚才看见她去找齐贵妃的嬷嬷说话了。我知道了。中远侯夫人那边似乎有些小动作，你多留意着点儿。放心，已经安排人跟着了。还有公道那边也多派些人。是。傅夫人，你这一胎若是男孩，朕为他赐婚皇室贵女，如何？回陛下，孩子尚在腹中，不知是男是女，是圆是扁。赐婚之事，待其成人再议。臣妇不敢贪这份体面。好，傅夫人果然爽烈，朕记下了。那个嬷嬷接了东西，我的人已经跟上了。中远侯夫人今晚想做什么？从她找的人来看，像是想借公道上的人把你引去一个地方。引去哪里？宝月楼方向。甄姐，这算不算歪打正着？我们去宝月楼的计划是不是得提前了？可万一圣上怪罪下来，要不还是别去了。机会难得，一旦错过，谁知道下次什么时候？无妨，我见招拆招。甄姐，季胜说中远侯夫人想把你引去宝月楼。甄姐，你真的要去吗？宝月楼是禁地，中远侯夫人这是要借刀杀人啊！甄姐，你要怎么办？放心，我心中有数。那我们先各自散开，不要跟着我。夫人，您是需要更衣吗？我可以为您带路。
有劳了。夫人，从这个门口进去，直走，进到店里有更衣之处。中远侯夫人的目的是让我静静地触犯天威，但天威是否会降临，可说不定。保佑太子早日回来，保佑保佑！太子，你快回来吧！太子呢？还没有回来吗？这就是皇后。娘娘，太子让我来看您了。太子让你来的？是，太子说娘娘辛苦了。皇后有心理创伤，应激反应严重，但眼神在清醒与疯癫之间，看来没有彻底疯魔。今晚必须先让皇后平静下来。太子说，他听了一首新曲子，很好听，让我唱给娘娘听。没事吧？没事，皇后睡着了。皇上驾到！放肆！谁允许你们踏入宝月楼的？你用了什么法子，让皇后能这般安然睡去？臣妇曾在残破古卷中看到一种法子，通过言语和歌声引导，可安抚迷乱之人。情急之下冒险一试，幸未酿成大祸。你为何进了宝月楼？回陛下，刚刚我问了江夫人，她说有个宫女借口引路，将她引入宝月楼。宫女身份带臣去查，臣失职，请陛下降罪。皇后之事乃宫中隐秘，今日所见所闻，守口如瓶。你俩退下吧。是。江真，你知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？你怎么敢乱跑到这种禁地？放手！我这是关心你。担心你大爷！你所谓的担心，就是抓着江真受伤的手，让他更痛吗？于大人现在才注意到吗？迟来的关切，未免太过虚伪。你若真在意江真，第一反应应该是立刻请大夫，而不是在这里惺惺作态。中远侯夫人，留步。何事？中远侯夫人想方设法算计我没关系，若我被皇帝怪罪诛九族，牵连到于家，其你亲生女儿的命不是也要搭进去？你休妻书，姜氏妻出有其三，不堪为父，特此休弃。落款于昭。原来你早就想休了江真，你个忘恩负义、狼心狗肺的东西！岳母大人，今晚之事真的是你所为吗？你连休书都准备好了，就等着江真触犯天威，然后让我拿出来休妻？这休书2年前就备下了，与今日之事何干？自从婉仪嫁给你，我与你岳父多次劝你休了江氏，是你自己优柔寡断。这封休书非我之意，我从前没有休你，以后更不会。方才我查了一番，
并未找到那个带路的宫女。此时没有证据，又牵扯宫中秘闻，怕是只能不了了之。甄姐，你还是得早些离开余家才是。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只管说。快了。夫人，不用过于惊慌。于夫人，皇上传你御前觐见，还请你跟咱家进宫吧。朕此次召你前来，不为追究你擅闯宝月楼之过，只想问你一个问题。臣妇必如实作答。朕问你，皇后可还能治好吗？回陛下，臣妇有一个方法，但需要时间准备，且需要陛下的信任与配合。你要朕配合？是，臣妇所需要的是皇后娘娘的一些旧物，以及太子殿下生前的一些记录。太子因病离世后，皇后渐渐失了神智，一会儿以为太子还在岭南游学，一会儿以为太子还是一个几岁稚童。朕可以配合你，你若真的能治好皇后，朕允你一个承诺。臣妇愿尽力一试，请陛下记住今日所言。怎么说？皇帝答应了。你进去的时候，他脸色很难看。出来的时候好多了。甄姐，你跟皇帝谈条件，你不怕吗？怕，但怕没有任何用。阿珍，今日除夕，我想留在这里。我靠，这大过年的可真晦气，喝了点酒就精虫上脑了是吧？这些年是我亏待了你，我知道，但你我毕竟是夫妻，旭哥儿也需要。于大人，你是来道歉的，还是来消遣的？阿珍，你我之间是我错了，我们这么多年的夫妻情分，多年夫妻情分，你也好意思说这话？从今日起，你别再踏进幽兰院一步，滚！原来的江真，是你在哭吗？江真，你应该看到了这一幕吧？从今夜起，你的屈辱已经尽数散去，就让这份不平等的婚姻彻底成为历史吧。从今夜起，我只为自己而活。新年快乐！本大人今年运势极旺，特带好酒一坛，共庆。锦衣卫最新情报：皇后近况，宝月楼守卫排班。累死了，提了这一路。这是宫里流传的所有太子画像模板，我托人抄来了。你们看像不像？知云姐，光听甄姐描述，你就能画成这个样子，你改行侧写师吧。爱听多说。确实很像，再根据模本调整一下就差不多了。不错。甄姐，你说治愈皇后能换来修夫书，皇帝真的会答应？他已经答应给我一个承诺了。但皇后疯6年了，真的能治好吗？皇后不是真疯，是心结。心结的根源是太子之死，她一直在等太子回来，所以我们要做的是让太子回来。怎么回来？用画像，用声音，用光，在皇后面前制造太子归来的幻觉，打开她的心结。声音、
你是说口技？太子幼时说话的语调，宫中老人记得。找一个口技高手，让他学太子声音和皇后说话。光，我知道，灵光粉，黑暗中能发光的那种。对。灵光粉能做到那种效果吗？让整个房间都发光？不需要整个房间，隐约有些亮光就行。主要还是画像发光，加上声音配合，皇后的心理暗示会自己理解。口技高手，太子幼时的声音，宫里还有人记得吗？有，皇后身边有一个老嬷嬷，跟了皇后30年，太子幼时一直是她服侍的。太子的声音，她记得最清楚。那嬷嬷愿意配合吗？我去谈。时间节点：元宵节，月圆之夜。宝月楼内烛火最少，灵光效果最好，皇后情绪也相对稳定。元宵节还有半个月，灵光粉我得加紧。口技高手，我已经有了目标，再去谈一次。画像我再多画几张，争取练到最像，还要灵光粉描边。裴岩，你快点。放心，本大人理工科出身，到时候宫中清场我来安排，你们不用担心这一块。分工明确，各自去办。甄姐，我有一件事想提前告诉你。皇帝那边，我最近收到消息，他对你催眠皇后这件事，比表面上更在意。什么意思？他让人暗中调查了你的底细，长乐旨、江氏纸坊，你和我们的关系，你和中远侯家的私怨，他全都查了。那就更好，我不需要在他面前解释太多。万事俱备，只欠明月了。这就是太子殿下，老奴跟了太子殿下10年，这张脸，老奴做梦都能梦到。像吗？像，太像了。你们到时候就学这一句：母后，请您放心，儿臣很快就会回来了。说的时候要注意音色。母后，请您放心，儿臣很快就会回来了。母后，请您放心，儿臣很快就会回来了。母后，请您放心，儿臣很快就会回来了。这个音色很像，再练练肯定会更像。世子爷，您说的这个灵光粉真的能在黑暗里发光？能，理论上能，我前世学过的。反正信我就对了，继续磨。我去，真的成了！甄姐，你要的东西到了。这配上我的太子画像，在昏暗的宝月楼里，谁都会以为太子真的回来了。用这个给画像描边，再配合口技和催眠引导，效果足够。那就好，我这几天泡在矿石堆里，差点把自己也熏了。辛苦了。小事，甄姐你快点自由，比什么都强。前世拿的是解剖刀，现在要我精通绣春刀。还是得靠这具身体的肌肉记忆啊。
元宵节当晚，宝月楼周边的守卫全部换成我的人，以例行侦查为由，亥时清除楼内所有闲杂人等。是，大人。大人，属下多嘴一句，宝月楼是皇后寝宫，若被人察觉守卫异动，恐怕……你只需要执行命令，出了事，我一个人担。元宵节，月圆之夜，我们只有一次机会，不能出错。谢谢你们。臣妇姜氏见过二殿下。于夫人，来兰亭阁是有何事？有些事与陈大儒相商。臣妇先行退下。一个能得父皇破格使用的女子，其价值不可估量。而她的丈夫于昭，就是最好的切入口。去，请翰林院于昭到我府内一叙。下官于昭，叩见二殿下。早就想与于大人叙话了。尊夫人的长乐旨，本王用过，质地匀细，远胜寻常竹纸。听闻纸坊近来又有新品研制，本王有意出资，在京城最繁华的地段，为尊夫人开设一间专营高端雅纸的铺面。于大人以为如何？殿下如此厚爱，下官感激不尽。只是纸坊乃内子产业，容下官先与内子商议。无妨，自然须得尊夫人首肯。二皇子竟然盯上了江真的产业，涉及皇家，这恐怕不妙啊。江氏，老夫今日来是为了一件事。你名下的长乐纸铺与江氏纸坊产业庞大，但妇人经商有辱门风，而老夫的意思，这两处产业即日起转入于家名下，由于家统一打理。族长，我倒想请教，妇人以嫁妆起家，所得产业可算夫家财产。大夏律有明文，妻之嫁妆及以嫁妆所得，归其本人所有，夫家无权强占。长乐纸铺的启动银两来自江家嫁妆，江氏纸坊的地契以江真本人名义置办。请问族长，这两处产业依律当归谁？老夫说的是门风，不是律法。你一个妇人在外抛头露面，与各路贵人往来，传出去，于家的脸面。族长，我以眷望居士之名参与承平大典编纂，陈大儒亲自举荐，或皇帝御笔赐字，这份名声是辱了于家的门风，还是给于家添了光？若你不从，于昭可依律休妻。族长，休妻须有弃出之条，无子淫逸，不是舅姑，口舌、盗窃、妒忌、恶疾或江真占哪一条？若族长仍有异议，可去大理寺讲理，我奉陪。于昭，你玩这一出是想干什么？休妻你可不敢。我是不会休你的，况且你也没有提和离，我想你应该也是想留在于家的。现在有人盯上了你的产业，我是想着，如果这产业归在于家名下，你或许也能安全些。于昭，你未免也太小看我了。我江真既不惹事也不怕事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若真想休我，麻烦尽快。过了元宵夜，谁休谁可就不是你说了算了。阿珍，盯上你产业的人是二皇子，他亲自开口要出资为你开铺子，说是出资，但是按照他以前的行事风格，到最后怕不是归他所有。无论他什么目的，他要是有合作的想法，该来找我谈，而不是你。找谁谈都一样。二皇子是如今唯一有可能入主东宫的皇子，惹谁都不该惹他。你把铺子给我，我来解决。无论是你还是二皇子，都是想抢我铺子的人。于大人倒是先替天下人认定了储君是谁。你胡说什么？我何时说过那种大逆不道的话？或许你真是好意，但我还是那句话，有本事让他来找我。你请回吧。哼。我为他着想，他倒好，完全不领情。夫君，除了帮姐姐应付二皇子，你难道没有私心吗？你还说迟早休了他，
可看你现在为他着急的样子，你是不是又爱上了他？我是想着，如果他没了铺子，肯定能任我们错变柔圆。而且夫君，二皇子示好的方式有很多种，提拔官职，介绍人脉，赏赐金银田产。一个皇子要拉拢五品官员，为何偏偏是为一个内宅妇人开铺子？这更像是在向姐姐示好，而非夫君。二殿下到底看中的是什么？真的只是一间纸铺吗？于大人，二殿下请您移步叙话。于大人，不知孙夫人意下如何？回殿下，内子近日为纸坊琐事所累，尚未谈及此事。本王提议开设纸铺，并非一时兴起，实是见长乐纸这等佳品，若能推广开来，可为天下读书人添一雅趣。于大人还请转告尊夫人。是，下官这就回去和夫人细细商议。阿珍，二皇子那边我暂时敷衍过去了，但他如果不肯罢休，迟早会找上你。你若觉得不好交代，大可直言，是我江真不识抬举，与你和于家无关。江真，你为什么总是这样？是我承认，我之前忽略了你，你心有不甘，你想报复我，可是我已经改了，我尝试为你着想，尝试帮助你。于昭，迟来的深情比草芥，真正该接受你这份情谊的江真早已不在了，而我是新生的江真。二皇子递了橄榄枝，是不是可以考虑一下？你们只看到了好处，却忘了一件事：当年的太子皇后嫡出，名正言顺，地位何等稳固。后来呢？突然暴毙，那些曾经风光无限的太子党又是什么下场？储位之争历来是最凶险的漩涡。皇上才40岁，谁能断定未来东宫之主必定是二皇子？过早绑上某位皇子的战车，无异于火中取栗。我们想要的是独立，是安稳，是凭自己本事立足，而不是成为皇子博弈的棋子。婉仪，你父亲被御史盯上了，有人在查他早年的账目。查什么账目？你父亲在工部任上，有一笔河工银子的去向一直没有查清，如今不知是谁翻了出来，递到了御史台。娘，宫里正恩宠着我们家，谁敢在这个时候动侯府？你以为宫里的恩宠能挡得住御史台的弹章？越是风头正劲，盯着咱们家的人就越多，树大招风，懂不懂？江真，肯定又是你。你以为你赢了，但还没有。宝月楼周边守卫已全部换成我的人，亥时清场，楼内只剩皇后和2名老嬷嬷。荧光粉备好了，我先进去，在帷幕后和西侧墙角各撒一遍，保证效果。老艺人已经在帷幕后就位，我陪着他，确保声音不出差错。画像等会儿我挂好，灵光描边已经处理好，一旦灵光粉激活，画像会发光。那各就各位，听我的信号。听到里面说太子来了，你就开口，就是你之前练的那段，轻一点，柔一点，像是从很远的地方传来。保佑太子平安归来。娘娘，太子来了。母后，儿臣来了，母后别哭了。
里面有动静了吗？有。母后，儿臣回来了。母后别哭了，儿臣一直都在的。孩子，你回来了，你回来了。娘娘，太子说他在很好的地方，他不痛了，他让您不要再等了。娘娘，娘娘，你别哭了，本宫没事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臣妇江真。成了，成了。真姐，走，咱们回家。皇儿，你放心吧，母后从此以后会好好的。娘娘，娘娘，你慌慌张张的，成何体统？娘娘昨夜安睡，今晨梳洗，神志清明，开口说话了。啊！陛下，陛下，皇后娘娘，皇后娘娘清醒了。你说什么？皇后娘娘清醒了。陛下，许久不见了。子通，皇后6年沉疴，一夜而愈，朕没有想到，真的没有想到。都起来，今日你们要什么，朕都准了。陛下，臣想去兵部做个从五品的实缺，官不大，哈哈。哈哈，朕给你。臣求翰林院典籍库的钥匙，随臣查阅，不限时日。准了。臣妇斗胆，想为富家商行求一块御赐的免税令牌。准了。臣没什么想要的，只请陛下让臣继续办差。
陛下，臣妇所求之事，不敢让人听见，求您禀退他人。都下去。谢皇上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？陛下，臣妇想求2个恩典。第一个，想请陛下设女子考核，令有才学的女子可入翰林参与典籍编纂，不论出身，以才取人。你这是为自己铺路，还是为天下女子铺路？两者皆有。好，朕就喜欢你这个实在劲儿。你以卷望居士之名参与承平大典编纂，朕早就觉得你必不凡。此事交由翰林院议定章程，卷望居士可参与议定。臣妇谢陛下隆恩。还有一个恩典，请陛下容臣妇准备，日后再禀。准。快了，离自由就还差最后一步。你父亲被押走了，河宫银子的账查实了，30万两，一文不差。婉仪，你回去，回余家好好过日子。侯府保不住了。婉仪呀，侯府的事儿我也听说了，你爹贪了30万两河宫银子，万一牵连到我们余家。昭儿是翰林院的人，仕途要紧，你心里得有数。老太太放心，侯府的事不会牵连余家。哼，最好如此。还有，以后府里的钟馗你也别管了，你现在这身份，我们余家的脸面往哪儿搁？夫君，我想回去看看母亲，她一个人。婉仪，你现在不宜出门，你若频繁与中远侯夫人往来，会影响我的仕途。可她是我母亲。我知道，但眼下你忍一忍。当年侯府风光，如今出事，他连岳父岳母都不提了。听说侯爷要被流放，那盛夫人以后还算侯府千金吗？谁知道呢？反正老太太都不让他管账了。夫人，中远侯府被查封了，听说中远侯已被押进了大理寺。侯府的事与我们无关。夫人，那您的事……明日我就进宫。陛下，臣妇求请陛下赐下修夫书一封，此为臣妇的第2请。
修夫书，朝纲伦理，岂可儿戏？臣父陈情，余昭无罪，望陛下成全。其罪一，无视原配，抢纳平妻，违礼制；其罪二，过继原配亲子给平妻，坏母子情分；其罪三，任由平妻欺原妻，纵容盛世散布谣言，诬妻清白；其罪四，欺造困厄时袖手旁观，纵容平妻构陷原配友人；其罪五，薄情寡义，辜负结发之情。朕理解你的处境，但修夫书此例已开，天下效仿，朝纲礼制如何维系？朕可以赐你们和离。和离是两相安好，互留情面。然臣父与余昭之间已是道不同，志相左。若以和离粉饰太平，于臣父是枷锁犹存，唯修夫方能斩断孽缘。春蚕到死丝方尽，蜡炬成灰泪始干。臣父愿做那春蚕，为大夏吐尽最后一缕文丝，但前提是臣父必须首先是一个自由的人，而非某人之妇。恳请皇上恩准。朕知晓你是个古宫之才，朕也知道余昭配不上你，但此事朕需要想一想。皇后娘娘驾到！皇上，臣妾御礼，愿为救命恩人求取一封休书。你这又是何苦？身子还没好全，怎么过来了？6年了，臣妾浑浑噩噩困在宝月楼里，是他把臣妾从黑暗中拉了出来。皇上，天下多少女子被困在一个父字里，他不过是想做一个自由的人。皇上，这个恩典，臣妾替他求。取旨来。朕希望你此后能以眷望居士之名，继续为大夏做事。臣父谨遵圣命，后谢陛下隆恩。孩子，往后的路好好走，替所有被困住的女子好好走。姜氏竟然让皇家出面，召集我们余家一众族人，究竟所谓何事？姜氏，今日你借皇家的面子，让我们久等于此，究竟想干什么？余昭，余家众人，你们听好了，余家状元郎身犯5罪：一罪，无视原配，强纳平妻，违礼制；二罪，过继原配亲子给平妻，坏母子情分；三罪，任由平妻欺原妻，纵容盛世散布谣言，诬妻清白；四罪，妻遭困厄时袖手旁观，纵容平妻构陷原配友人；五罪，薄情寡义，辜负结发之情。此5罪，皆为我修夫之举，陛下已经应允。余家族长，这是陛下谕章，大夏律明文：谕章修夫书，夫家不得阻拦，不得追索妻之嫁妆及所得产业。请问还有何话要说？阿珍，余大人，这7年我尽了妇道，问心无愧，从今日起恩断义绝。娘亲，你真的要走？你真的像祖母说的那般，抛夫弃子，无情无义，一心只为荣华富贵？放心吧。你是不是傻？你祖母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？你祖母欺负干娘的时候，你在哪儿？你爹站在族长旁边，一句话都不帮他说了的时候，你在哪儿？旭歌儿，你好自为之，好好读书明理，不要像你父亲那样。若以后遇到难处，可来长乐纸铺寻我。
干娘，于景旭太过分了，你曾经对他那么好，他居然说你无情无义。被那个老太婆洗脑了呗，跟他爹一个德行，分不清谁才是真正对他好的人。他不过才6岁，被那个环境泡着，能想明白才怪。对不起，江真，我不能替你原谅他，但以后他若遇到绝境，我一定会施以援手。以后由我来孝敬干娘，我定不会让干娘伤心难过的。不好，贞洁，快去辅国将军府，走最近的路。我骑马去清道。贞姐，我怕古代生孩子九死一生。你听我说，深呼吸，跟着我的节奏，吸气，呼气。将军府什么都准备好了，季胜也在，你和孩子都会没事的。你再走，我头都晕了。啊！恭喜恭喜，母子平安，是个大胖小子。富家有后了。贞姐，我做到了。长得像芝云。刚出生的孩子都长一个样，你看得出来。挺好的。芝云，你可为他想好了姓名？他爹走之前留了遗书，若是男孩，便叫傅承安，承平盛世，一生平安。傅承安，欢迎来到这个世界。兵部从五品实缺正式到手，从今日起，本大人就是手握实权的朝廷命官了。翰林院典籍库3个月整理完毕，顺便发现2处前朝史料错误，已经上报。另外，清查尹田的试点方案，苏太傅已成御前，皇上批了。我打算拿着傅家商行免税令牌，多开拓几条新商路。还有，芝云纺织今年开张。季松松，你就没点什么好消息？有，但涉及朝廷机密，我不能说。女子考核的章程，翰林院已经议定，下月开始第一批招募。我打算以眷望居士的身份正式入翰林。正式入翰林？你这是要把那条路走成大道？还有一件事，江氏纸坊今年扩建，活字印刷术我已经开始试验，最快年底能出成品。活字印刷，书籍大规模印刷的关键。书籍变得廉价，知识才能流通，女子考核才有意义。敬最牛叉的贞姐，干了！既然来到了这个时代，该怎么活，将由我们自己决定。阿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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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刚刚好像看到了我们在现代病房的样子，我们说不定有机会能穿回去。什么？看来我的目标又多了一个。